区域是好了，区域是涨了，但万一你买的那个物业买的不够好，也是不行。具体的一个物业的表现不等于区域的水平，你买的那个具体的一个物业，具体的那个价格是怎么样？你一旦买贵了，这个是一个致命性的错误。所以呢，你要避免买贵了，你就买那个中位价附近或者以下的，基本上是比较保险的。我们昨天也介绍了这个网站可以查到这个中位价。具体来说呢，我们看到一个广告了之后呢，比如说这个广告他说要价是15万，我们可以看到图片这个描述然后你就基本上你要找出这些关键的信息，因为很多时候最中间呢，他拍那个照片，拍那个角度，他就避免一些不好的因素的出现。就比如说那个邻居特别差，他那个角度是要避开的。就比如说那个后院能够看到那个高压线在后面，他正好那个角度没有拍到那个高压线，那怎么办呢？我们就是要拿出这个 Google Map， 复制这个地址，去到 Google Maps 去看这个街景。比如说这个房屋，看这些都是新房开发，在签合同的时候你可能不知道后面原来是有这么一个高压铁塔的。当你建成之后呢，才发现哦，原来后面有个这个东西那我们拿出这个 Google Map，这个很容易能看得出。